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去装一台能让世界爱上中国造的格力空调。当然，这款空调是格力里边最便宜的啊。买这种空调，通常人家图的都是格力的品质和品牌啊。当然，效果呢，咱就不说了啊。这玩意儿这最便宜的，你说能优秀到哪里去呢？也不现实啊，就是一个很普通的格力了。这家伙，让世界爱上中国造格力空调。梁之清35 1.5P 3级能效的啊，外机是24公斤，内机是9.5公斤。哦耶，顺轴管子不够长，要1.5米。就在门口加吧，门口在外面焊接比较好一点，在顾客家里有火，看起来人家心里不得劲儿啊。格力用的时间太长了，老是漏气也没啥意思，直接海尔吧。哦，对，海尔换格力嘛，海尔换格力啊。刚才整差了啊，是海尔换格力啊，不是格力换海尔。马上我们把这个管子焊一下啊，用的还是我们自己买的这个几百逊的焊枪。刚才焊的那个是6个的啊，然后这是我们正常变频空调，这是9个的啊。这一枪这是第5次用啊，整体感觉还是可以，比较方便好携带，几百逊的啊。内机造型就是这样，梁之清，把螺丝下掉。格力这个挂板固定的比较牢，也有点烦人啊，这家伙要下个螺丝。开始包管子啊！今天这个胡师傅突然一下子不知道咋回事来劲了啊，要抢着包管子，给我搞得这个内心啊，属实是有点小激动。这是新款，空调造型都相差不了太大，雪白锃亮，你看是吧？整这么多胶干什么的，哎呀，人家大品牌就是不一样啊，要保护好，知道吧？到处都是胶，为什么叫世界500强？真是。强不强跟我有啥关系呢？格力的机器我整体非常喜欢啊，因为它喜欢把能效标贴在侧面啊，然后从这个正面看呢，这个机器就非常的干净整洁，让人觉得很舒服。如何看一台空调是几级能效？其实我们根据它最后的拼音加上这个字母就能看出来啊。通常 KFR35 如果是1级能效，最后应该是 B1 啊；3级能效就会写的 B3 啊。马上我们抽真空啊，先看一下这个自己的棒有没有吸力，如果没有吸力的话，或者没接好就没有吸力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正常抽真空了。新空调变频的必须抽真空啊，记住我说的这2个字啊，必须要抽真空。装格力空调还有一点就是有一点麻烦啊，讲实话确实有一点麻烦。你看我们现在在14楼啊，14楼装空调，它这个还要拍照，就是需要开机啊。每一台格力都新空调必须要有4张照片，就是什么抽真空啊、外机条码、内机什么服务卡、内机整机的照片。这个内机的2张照片，我个人觉得还是不错啊，但是有的时候啊，在这个外面还要拍照片，董小姐，你这个玩意确实有点不人性啊，确实有点不人性。当然我在这14楼，在外面本身空间就比较狭窄的情况下，我还要拿个手机拍来拍去，确实有一点点麻烦啊。我觉得能缩减成2张比较好，就是室内机1张，然后再拍1张室外机工作人员在抽真空的照片，我觉得这样就靠谱了，就可以了。虽然你这4张照片对用户来讲是一件好事，但是你只为了用户着想，不为这个安装工着想的话，安装工心情不好的话，这家伙你的这个空调口碑好不好，完全是靠我们的心情啊。当我们的心情好的时候，我能让你这个空调效果好；当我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我能让你这个空调只有60%的效果。当然它也有冷气有热气，你不要以为我说这个话是开玩笑，你空调造的再好，
到了我们安装工的手里，能让它效果好，也能让它效果不好。抽真空时间到了，阀门开一点点。好，真空棒收走吧。开到底就 OK 了。要开到底啊！如果你只开一半的话，这个空调效果就会出现一半。你开60%的话，效果就只有60%。刚才我所说的那些问题啊，并不是说我替这个安装工说话啊，但是有的时候确实存在一些比较不合理的地方啊。你要是在外机装空调，安全还可以拍照没关系。如果确实是比较危险的话，有的时候，这个确实麻烦啊，大家互相谅解一下。第一次插电啊，然后开机需要解码，稍等一下，先解个码。好了，行了，大姐，可以了。对，密码解开了，可以了。打个26都制冷，试试效果。空调我们装好下来了啊，顾客对效果依旧是非常的满意啊。但是你们都知道，这空调是出自于我手，不是说它这空调有多好，而是因为经过我的手。小哥的技术精湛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